这后门花如果中的话非常隐蔽。哦，来了，哇，这个系列 CR 运气真的好，没人会觉得它是一个后门花的。各位亲爱的球迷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大鹏说球。今天我们带来华人美女排手 Sia 在 Hustler 娱乐场上的精彩表现。场上的忙碌级别是10、20、40刀。我们来看今天的第一手牌。Sia 在三 B 位拿到了 Ace King 不同花，面对加注可以打出一个三 bet。哇 ，Nick 这个按摩啊，手法是可以的。300到1500刀，到 Hijack 位选手的 S King， 两位选手牌力是一样的。那 Hijack 位选手很有可能打出一个四败的。哦，只是选择了 call。Cut off 位选手的勾圈同花也是选择了 call。因为 Ace King 两位选手各拿了对手的补牌，所以说现在胜率是比较低的。翻牌382彩虹面，Sia选择了过。这个翻牌面确实不太适合做 C bet，C bet 代表的牌力只能是超对了，没有两高张抽花的组合。然后这个牌面也没有发出什么高张啊，三位选手都空一条街，转牌一张红心四。Sia 拿到一个卡五的听顺，同时 Hijack 位选手也是一样啊。三位选手翻后打得很和平，合牌一张三，牌面发出了公对，两位 Ace King 实现了平分。Sia 过一条街 ，Hijack 位选手也过。我们来看 Cut off 位选手，他的摊牌价值是不多的，如果打出来有收池机会。他在最有利的位置，三位选手的翻后是连过三条街，几乎就没有超对的组合了。Cut off 位选手下注2100，四亚这个牌不太好扛。哦，漂亮，这手牌选择了 call。我们来看 Hijack 位选手 ，Hijack 位选手如果弃掉的话，四亚独收彩池，那这个牌就精彩了。我们来看 Hijack 位选手能不能 call 下来，一家打一家 call， 那打出来的选手很有可能是没牌，再吃其他两位选手弃牌率的红利。Sia 能选择 call， 肯定是有东西的。好 ，Hijack 位选手选择了 fold，Sia 成功收池。这个牌 Sia 打得太好了，真的是太好了！哇，他现在水平打得怎么这么好？让人意外的好啊！这个牌如果是我打的话，很有可能都接不住了。面对下注，很有可能直接 fold 掉了，因为我还是有点担心中位选手一直在蹲，打出加注以后，那后位选手选择了弃，那回到西亚，西亚也是扛不住的。结果是他扛住了，另一个 Ace King fold 掉了。这手牌打得真的精彩。这个系列打到目前为止，是我看到西亚发挥最出色的一个系列。就是打得也好，运气也好，然后运气来的时候也能把握得住。他现在这个德州水平真的是突飞猛进啊，咱们不能拿老眼光来看人，不能光被他的美丽外表所迷惑了，这个真的是越打越实力派了。那咱们也说一下啊，在大鹏心里面哪一位美女牌手的实力是最强的，那最强的两位选手，一个是刘璇，一个是普克巴尼。就是普克巴尼刚开始打那个自行车娱乐场，后来又打 Hustler 的时候纯凭颜值，但是一年以后啊，他的颜值确实是掉档了，但是这个牌技突飞猛进。所以说大家在看到普克巴尼打牌的时候，不要被他的外表所迷惑，一定要格外小心。小盲位选手直接推了，小西米选择了 call， 这个七五啊情况不妙，合牌需要看到七和五来实现。哎，看到七和五不太行啊，四五六七现在是两头顺。看到三和八，合牌一张九，那勾圈成功收池。这个牌光顾讲美女了，没怎么注意这个场上的局势。那小西米输了一个不算小的彩池，但目前依旧水上。没有顺子啊，这个
就之前来 Hustler 打周一局的美女们都是比较弱势的，然后主办方必须要安排 DK 啊 DQ 啊 DJF 这种选手打得相对松一些，然后让这些美女有输有赢，这个比赛才好看。但是经过了很长时间的洗礼，这些美女们进步水平啊都是很快的，她们现在慢慢已经是开始实现长期盈利了。翻牌勾三七两张方片，西亚的勾八胜率 29%， 现在是一个顶对中等 T 角。 Hightech 位选手的圈三方片是一个带对抽花，带的是底对，抽的是圈花。那带对抽花身家可压，说的不是这种牌，至少你要带顶对抽坚果花才可以。转牌一张草花六，西亚拿到一个带对抽后门花，这后门花如果中的话非常隐蔽。哦，来了，哇，这个系列西亚运气真的好，没人会觉得它是一个后门花的。这里可以尽情的做价值下注了，可以打一个超池啊，都没问题。下注2000刀，到 Nick 的五六黑桃。这五六黑桃只是一个对六啊，支付能力有限。那圈三也没啥支付能力，但这个牌就得这么打。就当你是一个脏牌脏中了，或者是前面是炸虎，然后转成成牌了，或者是中了后门花后门顺了。下手一定要重一些，他不支付就算了，他有牌他一定会抓你的，但凡2000刀支付不了，可能你打1000刀他也支付不了，所以说不要去纠结这个问题啊。西亚现在打牌真的是打得越来越好了，真的是越来越好了。我们来看这个圈三，想了很长时间选择了 Fold， 没有给西亚任何支付，西亚成功收池。这个牌就是对手会低频率支付给你，但支付一次啊，这个 EV 是很足的，那该打超池要打超池。但是要注意一个问题，就是你不能所有的超池下注全部是价值，如果你没有超池下注被抓鸡的经历，那你的超池价值下注就很难得到支付。这手牌是其他两位选手实在没有任何牌力啊，那大家在打超时的时候要注意平衡。小西米大毛位拿到了 K 圈杂色，加注到400刀，两位选手选择了靠，彩池来到了1250刀，翻牌四圈三彩虹面。西亚拿到抱歉啊，小西米拿到一个顶对好踢脚，哇，我已经成了西亚的这个小迷弟了，完全受不了了。这个系列他打牌把我彻底给征服了。转牌一张红心 K， 泽西米拿到一个顶两对，这个十勾红心是一个花顺双抽，两头摇顺，加注到500刀，混合性下注，要么打掉你我收池，你有东西的话你选择靠，合牌我追花追顺。小西米300出来，对手选择了靠，彩池膨胀到4710刀，这条街这个彩池构建的很快。我们来看合牌有没有9，有没有 A， 有没有红心。合牌一张9，十勾拿到了顺子，是场上的坚果。小西米这个牌支付能力非常好，在前位选择了过，到3B位选手。价值下注尺度稍微有些大，应该是一个轻度的超池。哦，打了7000刀，打得太重了。我们来看小西米能不能逃脱。这位选手戴了传奇扑克的帽子，给他的牌技多一些尊重啊。不知道是参加了传奇扑克还是买的帽子啊。能去参加传奇扑克，那这个水平就非常非常不错了，因为传奇扑克是以豪客赛来著称的。萨西米看到了对手的一张底牌，
那看到对手的底牌，这个牌就应该弃掉了，因为无论是看到红心十还是红心勾，都知道对手有这个花和顺的组合了。我们来看塞西米，对吧？这个牌看到一张牌以后就 easy fold 了。If he doesn't show that card, it's going to be really hard to fold. 除非你认为对手是一个 A 十和 A 勾。小西米应该是要一下镜头，但这个牌我觉得他是能弃得掉的，他现在打牌水平也很高。然后之前和 Yara 聊天啊，然后 Yara 也跟我讲，小西米会中文，但是会的中文都是开车的中文。我也跟 Yara 说啊，你转告小西米，咱们大鹏德州的观众朋友们会的日文也都是开车的，咱们礼尚往来。这里讲一个他的小花边啊，这个牌我觉得小西米靠不动了，我觉得他靠不动了。好，想一下，选择了 fold， 这个弃牌应该是早就想好了。那对手成功收持。